侯老有一天外出，正好天要下雨了，可他老夫子没有带把雨伞。他的弟弟说：“夫子啊，子下有伞，问他借吧。”洪老夫子一听说不可以，子夏这个弟子教诲令事，我问他借他不借，别人会觉得他不尊重师父，如果借给他，他肯定心痛。所以和人交往，我们要懂得别人的短处和长处，不要用别人的短处去和别人交往，这样你能力在考验别人，你就永远得不到别人对你的爱，否则你就会不能够理解别人的心。如果一个人想有益长存，要换位思考，要为别人想，就是能够得到别人的拥护和智慧的人。